对啊对啊对啊，你也不知道，你要问什么问题？都去念书啊，然后可以的话就继续到内队吧，打到什么？可以啊，不能去台电跟德国一样。你不是护士吗？怎么在洗满课？我做过很多工作。还有想要出国吗？我以前现在是没有了，现在就是先好好把。那像护士，我已经把台湾当职业，把那个护士当做自己事业的经营，已经不会像业余的时候的想法这样子了，这样就像求稳定。哎呦，搞不好今年的薪水满意吗？还没谈啊，还没谈，我找一下。还好有接手，没有共同朋友应该没有什么话要跟新的老板讲。讲完，不认识吧？谢老板，就感谢他可以承接新农啊，让职棒可以永续经营下去。那你希望新的吉祥物？不知道哎，讨论度很高。犀牛？不是说犀牛吗？犀牛是他们义大世界里面的。犀牛是义大。对，他不是叫龙吗？一手吗？一手啤酒。请问一下，你明年要拿几岁？没有达到的话，你要怎么做？明年来拿个十胜。好的。那如果没有达到的话，争取。我知道嘞。不知道嘞，请问你有没有什么想法嘞？可以提供一下。对啊，我等下我要。还好做健身很快啊。我没有做健身。明年的庆生会你买单。好，我们要开在爸爸，再重申一次。我想一下，我们要开在东区最贵的夜店，你买单。东区，东区，东区，东区。你要发誓了。Luxy 吗 ？Luxy 还是 Primo？ 刚刚谁请王开包？没办法答应。我买单可以啊，买他自己的单嘛。对，可以。买全部球迷的单吗？可以啊，哎，两个。可以，我们就买后援会的就好。后援会可以啊，加入天亮。可以，啊，如果我达到嘞？达到，你都怪我们买单吗？最后我们又要对，就是。请大家加入你的后援会，对后援会的球迷有什么话要讲？后援会啊，希望你们多多参加后援会，保证有好康的，没有坏康的。要不要透露一点好康的？好康在这里。不行，不行，会照顾大家吗？会，一定会。还要加入我粉丝专页，也要加入我的。啊。能不能说你们新人你们有一个纪念？对啊，对啊。就当时纪念。对啊，我已经裱框了。对啊，我还要再问一个问题。好，你跟林育清谁强？